东方之域，天地之所始生也。鱼盐之地，海滨傍水，其民食而嗜咸，皆安其处，美其食。鱼者使人热衷，盐者胜血，故其民皆黑色疏离，其病为痈痒，其志亦扁食，故扁食者亦从东方来。各位，每年这时我们皮肤上都生出这种红包，又痛又痒的，大家想想有没有什么方法可以解决呢？此种疾病已经困扰族人很久了，试过很多方法都解决不了。我们这个区域吃的东西比较咸，天气也比较炎热潮湿，食物大多数以鱼腥虾蟹为主，所以容易得这样的病，没办法的。就在阿华返回的途中，突然被树枝绊倒，腿部红肿的痈疡正好磕在了一块锋利的石头上，突然间鲜血直流。但令阿华十分惊喜的是，原先腿部的痈疡马上就消肿了，脓液也随之排出，并且也不觉得疼痛了，反而觉得痈疡局部非常的清爽。从此用锋利尖锐的石头割治皮肤来消肿排脓的方法便产生了。早期这种治病的石头便称之为砭石，砭字从石从伐，寓意为以石刺病也。随着生产力的不断提升，工具逐渐发展为竹针、骨针、银针、不锈钢针等，而其本身也由简单的消肿排脓演变为了一门拥有系统理论基础的适用于多种疾病治疗的外治疗法